给 AI Agent 狂塞历史记录，到底是在帮它还是在害它？为什么盲目增加全量记忆反而让代币费用暴涨？ AIT-K Evolve 代理记忆框架跳出给代理配越多记忆越好的粗暴假设，提出根据模型能力分层标定记忆计量的定量观察。这个框架不改动底层权值，只在推理时按需注入。它究竟是怎么把记忆拆成不同计量的？到这儿，老办法的死胡同在哪儿已经清楚了，可它为什么偏偏在跨模型测试里翻车？跨8个模型，从30B 稠密模型到前沿专有系统进行了评估，覆盖 AP-POOL 的基准包含的585个多步骤任务，168个常规测试，加上417个挑战测试，9个模拟应用同时开跑。面对这500多项挑战测试与模拟应用的庞大负载，两派架构正面交锋，一个忙着放权给代码执行，一个回头去管束记忆计量。这两条路子在实际工程里到底怎么选？顺着这两种工程路子往下看，实测数据直接给出了答案。作为 671B 的 MOE 架构，它胃口极大，吞下全套准则后表现相当扎实，大块头确实需要全量喂饱。这种全量喂饱的策略一旦落到中量级模型上，局势瞬间逆转。GPTOS 120B 通过选择性检索获得 16.1 个百分点提升，代币成本仅增 5%。 如果不做精简，盲目塞全量反而让成本多出一半。面对这多出一半的成本，继续盲目加内存只会拖垮效率。GPT 5.5 和 Opus 在 TGC 接近天花板时， SGC 仍分别获得 7.2 和 7.1 个百分点的提升。场景目标完成度证明了精细标定的后劲。 DeepSeek 使用内存前后的 React 步骤保持在18至19步，未增加轨迹长度。因为 AI 代理记忆不是越全越好，大模型过饱和后增加内存完全无测的收益，步数压得住，效率才稳得住。顺着这个稳住的效率往下拆解，系统正是在推理时动态注入了方针。成功和失败两头抓，提炼出来的才是真经验。这套蒸馏逻辑究竟是怎么跑起来的？克隆官方仓库并准备好 Python 环境，即可开始针对不同底座模型进行记忆计量的标定。记住，强模型吃全量记忆，弱模型要靠精简检索，记忆注入必须按模型能力分层。先拉下来，跑通第一步再说。跑通第一步之后，首要任务是避开弱模型灌输全量记忆的坑。要知道，大模型过饱和后增加内存，完全无测的收益，别让错误的记忆计量拖垮线上代理。